全国大家讲同岛一命没有错，那在同岛一命的情况之下，是不是我们应该要更努力的把我们自己来做好？尤其是市政府，就不要每天在那边推卸责任，把该补的洞都补起来。让我们不要本位主义，凡事都只想到台北市，我们也要想想看其他县市的需求。苗议员昨天上节目的时候说，全台湾陪双北来坐牢，他非常惭愧。我想该惭愧的应该是这句话，怎么会这样子污名化自己的城市呢？难道病毒是从天而降，突然空降到双北市的吗？到底是人命重要，还是护航重要？发言被断章取义拿出来做攻击，那我在这里也还原一下当初我想要表达的意思。其实说实在的，现在整个台湾最关心的就是说，什么时候呢，我们能够再回到二级警戒，那让我们很多的服务业的、做餐饮业的很多基层的小市民可以稍微喘口气。因为大家现在都可以看得到，其他县市大概都已经达到了回到二级的条件了。不过因为呢，为了怕双北的疫情会再蔓延，所以呢，只好就是说全国还是一致维持三级警戒。所以现在的一个重点是说，我们双北，尤其是台北市这个到底怎么样能够把防疫做得更加的彻底，那协助我们全国能够早日的回归到正常的生活。那为什么我今天会讲说，这个很多时候我们台北市政府有必要要来检讨自己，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因为从进入三级警戒一直到现在，市府有非常多的缺失，那我们一直不断的向上的反应呢，都没有得到一个比较明快的、比较明确的回复。那比如说像以台北市来讲，有很多的地方从疫情一开始，我们的人流的管制，包括呢传统市场的人流管制，都落后其他县市好长一段时间才开始做。那也包括了我们现在的疫苗施打，其实整个的乱象重生。那还有甚至台北市还传出全台湾最大的疫苗特权施打的事件，这些的种种，其实呢，作为一个议员，我看到除了我之外，很多的同事都一直不断地跟市府提醒，甚至事前就提醒要来做改变，不过市府都没有听到。那你看到的是市府在记者会上还经常的卸责，还经常的要求别人要来为市府的错负责任，甩锅给基层的股长，甩锅给中央。那这样的态度，当然我们一定会很担心说，能不能够把这些既有的缺失做起来、补起来，那赶快让我们全国能够回归到一个正常的生活。虽然我是台北市议员，但是我也不能够只想到台北市啊。虽然我是台北市议员，我应该也要为全国基层的民众来请命。尤其是台北市的疫调跟框列，从进入三级警戒之后就一直做得很不确实。我接到了很多陈情案，里面已经有确诊者，他的密切接触者，甚至是到了超过一个星期、超过九天之后才接到隔离的通知书。那我们实际上也看到很多县市都有从台北市感染确诊之后回到他的县市之后，在他的县市产生群聚的案例。那所以回归过来，其实全国大家讲同岛一命没有错，那在同岛一命的情况之下，是不是我们应该要更努力的把我们自己来做好？那为了全国的基层民众，尤其是市政府，就不要每天在那边推卸责任，把该补的洞都补起来，那早日的让我们全国可以回到正常的生活。其实说实在的，大家每个人讲话当然都要接受公平嘛，所以我要接受公平，没错。不过大家可以去看看完整的一整段的发言，你就会知道我的意思呢，绝对不是要责怪台北市民。其实我要讲的东西很简单，台北市政府在防疫的工作上有很多的漏洞，那全国的民众都在因为这些事情而一起承担后果。那市政府是不是可以不要再那么蛮憨，赶快把我们指出的漏洞都把它补起来？让我们不要本位主义，凡事都只想到台北市，我们也要想想看其他县市的需求。那大家一起实践同岛一命这句话，不是要别人为我们牺牲，而是要我们自己也要为了大家，为了全国的民众，把该做的事情做好。
苗议员昨天上节目的时候说，全台湾陪双北来坐牢，他非常惭愧。我想该惭愧的应该是这句话，怎么会这样子污名化自己的城市呢？难道病毒是从天而降，突然空降到双北市的吗？这段时间台北市怎么样认真在做防疫，相信议员非常的清楚，但却这样子污名化自己的城市，我们觉得非常的不可思议。另外昨天苗议员还说到，现在的重点是双北要如何让疫情降温，而不是施打疫苗。我想这句话也非常匪夷所思，当疫苗没有办法普及的时候，有没有可能解封？一解封恐怕也是人命关天的事，到底是人命重要还是护航重要？